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杨仔，今天也是充满希望的一天。看一下郑州的天气啊，如果不出意外，今天晚上会下雪。当然了，今天不是一期小吃摊系列，今天是一期番外篇。因为最近经常在家里做饭嘛，冰箱里的东西存的有点多了，不吃的话它会变质，变质的话就会扔掉，扔掉的话就会浪费。不如咱们把它来清一清吧。新年到，杨嫂这鱼跃龙门都贴上了，还有冰箱上贴的都是。小伙伴们知道这个福为什么要倒着贴吗？这个是上次做烧饼炸串的时候买的，叫大烩菜。看一下里边啥都有，肉、小酥肉、豆干、丸子、蘑菇、千张等等等等。今天把它吃掉。腊肉的话买的就比较久了，今天也切点，放到那个烩菜里边。这个也是做炸串的时候剩下的菜，今天也给它吃了。这杨嫂的面膜，这个不能吃。冰箱下边的东西也比较多了。杨嫂包的饺子，今天也给它吃了，看都冻裂了。这边是上次包的那个沙县蒸饺，下边的东西就比较杂了，就是平常拍视频剩的东西。这里都是杨嫂给我买的网络热门水果，过两天准备开箱了。当然了，你以为只有这么多吗？还有我的绿豆丸子。大姐，你这绿豆丸子可费功夫啊。它得用这，得叫皮儿，这还有它的根儿都得去掉。看到没有，小伙伴们，这个豆只要这个豆，不要杆儿。这个绿豆一会儿把它去皮是吧？还得去皮，纯手工。小伙伴们看到一定会给你点个赞。我也是首次操作，我都害怕炸不成功了。没事，我给你发到网上，丢人让你丢大一点。老板娘说先要把这个打碎，别打嫩碎哈。好，就打那么碎哈。好。你自己打出豆浆啊！你打的太狠了！我都按3家伙，一会儿咱们炸豆浆。打的可碎的吗？我打的不碎，那我再重新打吧。咋弄？打碎点还是不打碎？全程现学，打碎一点，打碎点你也我俺姑说的。其实我都不会，现场给俺姑学。开始调料，凭感觉啊，一切凭感觉。适量。我做饭跟站差不多，都是把家里边仅有的调料都炸一遍。开炸了啊，还是前2天炸串的油。你这不方便它不散开吗？我也害怕。他姑说的不长面。别做成蜂窝玉米了。要不先弄几个先试试吧。看老的准不准？准。这个。我小名叫陈准。那净给自己起名字啊你。怎么样，小伙伴们？看上去还不错哦。你尝尝。你都不尝，少水少。那我尝。给我。热不热？真是人家鸭羊炸的味道。这一锅我都开始好好的炸了，只要不散了都行。刚开始下的时候还害怕散了。你看多像小伙伴们投币的，1个币，2个币，明年再补1个币。再给你听这声音，真的。可以。丸子已经炸好了啊，我已经偷偷吃了很多了。哇，看一下里边的馅儿就是2种豆，双豆狂喜。这边咱就再炒个大烩菜，然后锅也不用刷了，油锅，这下进去多了，腊肉、葱姜，来点八角、辣椒，放里边。水开，把这烩菜到里边烩一下，油味把味一调就可以了。这是啥呀？不用长料了啊！人家给了料包。给了料包。OK， 兄弟姐妹们，好了啊，简简单单的午晚饭。马上都管吃午晚饭了。杨嫂炸的丸子啊，特别漂亮，小伙伴们请给打个分啊。这边是大烩菜，
看上去也是非常的不错。主食的话就吃饺子，然后一人再来碗小米粥，养生。这个丸子是算你的技术，还是算咱三姑的技术啊？算姑的吧。我自己我根本不会。学习能力比较强，就是比如说蒸馒头啊，蒸之前打个电话一问，哎，就能蒸成。做水萝卜之前，哎，一问就能弄成。屏幕前肯定有很多小伙伴都跟你一样，知道吧？做饭之前，然后打电话先问一遍。我以为你要说一看就会，一学就废了。没有，我有时候做东西，然后做不成了，我也打电话问我爸。先喝点粥啊。这种丸子跟那个萝卜丸子还是有很大区别的。小朋友看一下，里边就是2种豆类，然后你把它打得很碎，黏糊啊，对，打成那种糊糊，然后再炸，它就蓬松了。外层特别酥，里边特别糯，它是这种口感，你知道吧？看到没有？好吃，我已经吃了不下于20个了，真的，一点都不夸张。我们边炸边吃。没想到我还会炸成功，很棒。他的肉太咸。我犯了一个错误，啥错误？因为我以前炒过腊肉，杨嫂她没有炒过腊肉，我忘记跟她说了，这个腊肉炒之前先用清水煮一下，去除一下它那个咸味，要不然炒出来菜太咸了。是可咸吗？这，我尝尝。就是咱的咸的。哎，吃个饺子救一救啊！咱几个算拍的是啥视频？今天就是清冰箱加炸丸子。清冰箱。看见里边自带的这个肉片，看着非常的大块。它肉不咸。除了腊肉有点咸，其他的味道正好。一吃这个饺子，我就想起来，过年咱们都会在年30以前把饺子提前包好。然后我们家的规矩是，初1到初几是不兴包饺子的，然后初1到初5吃的都是那个春节前包的饺子。这今年是不是回不上家了？这不就是咱家吗？有我的地方就是你的家。是的，是的，这话没毛病。我说的回老家，你要不回去，咱该准备年货了。过年了，该炸点小酥肉啊、鱼块啊、鸡块啊。炸年货是吧？不知道小伙伴们想看不想看啊？想看的话，互动一波啊！我以为想看的话扣个1嘞。扣个1，扣个1。你这套路现在都懂了。还要记得点个赞啊！接点粥啊！好吧。你是不是渴了？得劲得很。OK， 那么今天的清冰箱系列加炸绿豆丸子的视频差不多就到这里了。喜欢老杨的视频，再帮老杨点个赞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没一天过年了，你就让今哥给俺三姑打电话，今哥他一个都要馒头都蒸好了，今哥说的打算炸肉嘞，明天然后说也炸丸子嘞。咱要是炸鸡块、鱼块啥之类的一起炸，估计得1天。那得早上起来腌，然后到中午炸，炸到晚上，可以。是的。加油！